穿过矿场、田头、鱼塘，来到一栋破屋前。大饭店，就是这儿了。还有人，杨慧来一个吧。能把如此多吃货吸引到这山沟沟里来的，就是这家人。爱放老二，江湖人称我二哥。二哥，盐帮菜高手。来。小妹，二哥女儿，也是大堂经理。永远在角落里干活的是二嫂，后勤部长，事多话少。这个咖啡好难找哦。二哥一家三口在此开店17年。小妹从帮忙送盒饭的小学生成长成了二哥的黄金辅助，小店也从一个盒饭店变成了现在的网红店，青铜变王者。自贡特色，自贡的代表作。自贡的味道要重一些，要辣一些，要有技术一些。谢要专业不要，哎，要求是必须去专业的。王者段位的技术最先体现在了刀工上。有很多客人都说，他说你这个药片不可能是用手工切的，用机器切的。不是用机器切的，是种艺术吧，是种享受吧。看着我切。刀工，这是小意思。二哥的这口炭火灶才显真正技术，灶的燃料是高纯度的航空炭，点燃后恒温1000度左右，不能熄火，不能调温，这种不受控制的高温是把双刃剑，用来爆炒肉菜，火头大，时间短，肉质嫩，但火候的控制极其困难。来了很多大厨，真糟炒都失败，一下锅基本上就糊了。全自贡流传着一句话，哪家菜馆的腰花炒得好，哪家菜馆的菜肯定巴适，而腰花是检验火候的最佳食材。二哥对火候的拿捏全靠手速和精准到秒的微操。5 4 3 2 1，出锅。啊，好腰。好快，我说的太快啊。你火那么大，多穿的羊肉中跟面水一样的咋子吃嘛。他老了不炒，你也不要坏我的手艺。肚皮饿的时候你就吃了吧，碗都要吞进去。就是唯一有一点哈，老邻居哈，这么多年该打折，从来不打折啊。为了收割优质资源，进入市场的二哥走位精准，手法洒脱，不还价，只甩钱，想要拿到小贩手里最好的食材，这是最佳办法。但高手也有翻车的时候。